各位，因为有鉴于我们的 Kabuto 2.0 要发售，对不对？再加上这次 Kabuto 组合包里面，它基本上缺失一个最重要的东西，就是救急形态，所以导致我必须去把那个追回来。好了，各位，我花了3、4千块把这个 CSN 给追回来了。我要先说3、4千块这个价格，在日本那边只能买到一些河况比较差，跟本地情况比较差一点的，所以可见这个东西真是涨得很夸张。当年1800不买，我现在那边追3、4千，我头很痛。这真的就是 CSN 的一个特色啊，就是无限的疯涨。其实这道具本来就有列在我的想要购买名单里面，只是我本来预定是想说可能会包含在 CSN 2.0 里面，就是可能一起贩售这样。DK 不是有那 K Touch 对不对？但是我们的 Kabuto 的话很可怜，竟然没有，好不好？非常遗憾，但是也没关系。所以呢，索性我就追了一盒回来啊，旧式的包装真是帅啊！这一盒的话，基本上它主打的部分就是我们的 Hyper Kabuto 嘛，基本上这个算是一定会有的。然后另一侧的话，才是这个真正我想要购买原因啊。因为呢，我们可以真的玩到加贺美它的一个救急形态啊，它的救急形态是真的有演出来啊，在番外篇里面啊，虽然有点偏搞笑性质，但是我觉得有把皮套做出来，也看出来官方对于加贺美算是非常非常用心的，好不好？因为毕竟加贺美在我们的时王的 Kabuto 篇也是担任主角的一个位置啊。然后呢，这个盒子的话，就像是属于就是旧式的一个夹层盒啊，因为由于它本身就是小盒嘛，所以它就没有做上下，它反倒是做得像真骨雕那种感觉啊，还蛮赞的，质感非常非常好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打开一下。打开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说明书跟它的宣传纸，而且配有一张纯日语的，然后也配有一张纯中文的，我觉得这个非常贴心，好不好？所以那个时候就它有在经营海外市场，然后并且还有一张 FICE 的一个宣传单，这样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那个时候这个接下去就是 FICE 了，所以呢，我觉得 FICE 搞不好有机会出2.0，我个人感觉以官方个性来讲，现在感觉出2.0都是势在必行，所以感觉以后 CSN 就是可能隔个10年翻新一次，隔个10年翻新一次这样子，可能等一等，搞不好有机会可以等到3.0有语音版的啦，10年后这个套组里面我这个是有缺件的，所以才会这么便宜。它这个缺点的话是缺展示用的一个垫子啊，小小一块，但是我觉得没差，所以就不需要了。主要的点的话就是一个侧挂，因为呢 Kabuto 他们的侧挂一边是 Crow Cup 一边是装我们的 Hyper Zecta 的一个插槽啊。在这下面的话，就是我们的 Hyper Zecta。好了，各位，这两个就是我们一个内人物啊，我们一个看一下。侧边这个话就跟往常一样，就是一个银色非常精致的涂漆，应该是 CSN 的，然后整个规格 size 是有放大，跟我们当初的那个 DX 真是差太多了。然后呢，后面的话一样是用类似那种魔鬼毡的设计啊。这样子，然后把它安装到腰带，然后它里面的话是有一个类似那种凹槽部分，所以你只要把它放在腰带上面连起来，它就可以固定完成，好不好？它卡进不是会有卡点，对不对？卡点如果你要解除，是按压这边啊，这卡点是做内藏式的，很棒。这样子的话，等一下展示起来就很漂亮了。再来是我们的 Hyper Zecta， 我要先说它超级无敌重，我刚才拿出来我直接傻眼，它这上面这一块啊，这一整块啊，全部都是金属，难怪这个这么重，好不好？我觉得这个点很棒。今晚 Kabuto 他们这一次的 CSN 升级点，就像是升级在金属的部分，它应该算是为数不多拥有金属的一条腰带啊，撇除就是比较古代的那种腰带，因为以前比较古代腰带都是超合金，所以呢，这个点很不错。握起来超有实感，你们看我这样一直翻，你们应该发现一个点了，就是它的卡点部分啊，有做全面升级，让它手感的回馈啊，那个判明更加的明显。然后我们再看它细节部分，上面这边你有看到这个金属涂装非常非常明显啊，虽然它本身就是金属啊，然后呢，再是侧边这边也是用红色的一个金属涂装啊，我觉得这整体的上面这质感非常优秀。上面这个区块也是金属哦，所以也是不用怕它断的。但是到了下面这一块之后，就变塑胶呀，但是它一样是给你满满涂装啊，延续盖的一贯的金属风格，然后侧边这边也是，而且这里面还有一些纹理细节，基本上两侧都是给你全涂装。涂装完全不马虎，因为毕竟本身是 CSN 规格。然后我们延续下来，下面这边的话、啊，哇，这个涂装好漂亮，不错，一样是非常非常金属风的一个涂装。然后上面写一个 Zecta 这样子，周围部分的话，一样是有给你银色涂装，基本上涂装都是上层啊，完全没办法讲，跟 DX 版完全没办法比。后面这边的话有它的一个喷射孔这样子，但这里面没有涂装的小遗憾，不然 CSN 就是要消光黑啊，它这边后面下面基底都是消光黑的一个设计啊。所以呢，基本上我们整个看完之后，整个涂装完全没有讲，非常优秀，很符合 CSN 的一个等级啊。开件音效就像就是我们 Kabuto 抓住未来啦，眼睛部分的表现也是比 DX 版华丽很多。来，先配我们的 Kabuto 来一个前菜好了，因为毕竟 Kabuto 内容大家应该听腻了，但是我们还是要玩一下，毕竟它是 CSN。这样子我们就变身完毕，好不好？对，真的就这么简单。不得不说，它的手感真是极其之优秀啊！金属那个冰凉的感觉，然后配上压下去的那个承重感，玩起来很爽。毕竟我们今天重点这个嘛，我们还是给它看它特写的部分。然后呢，我们先把它解除。
对，它解除没有任何特殊音效，跟大家讲一下。硬要说什么缺点，就是我个人觉得它的这个本身回馈感很好，但缺点就是如果假如你要把它往回正的话，你必须手稍微推一下，不然它那个卡点有点太硬了，没有办法自己回正。毕竟卡点硬耐玩度也比较高一些。这个结束中呢，再换我们的 Hyper Clock。基本上它那个音效变得更加立体、更加优秀，而且重点是呢，它的眼睛部分是有呼吸灯的哦。虽然 DX 也有，但由于这个本身灯罩比较好，所以看起来更加爽快啊。这样子的话，大家也可以清楚看到它的眼睛部分。好像有点难。有吗？这样子就很清楚它呼吸的那种节奏。然后呢，变快时也会加快。不错。我知道大家最后比较好奇就是必杀技的部分。必杀技的部分的话，基本上也是需要依靠到卡布多的本体才 OK， 好不好？我现在发现一个点我们用 Hyper Clock Up 的时候，这边就是急促的那个加速音会突然不见这样有利有弊啊。就是这样子的话，可以声音集中在这里，然后呢，这边的话只是最后再多喊一句，就不会让这边的声音盖过去。卡布多部分想必大家很腻了嘛，所以呢，我们来换一下新规的加贺美的部分也算是我个人最喜欢的一个骑士。可是，在使用这个之前，我们教大家如何切换哦。就是你把这个推下来，约莫推2到3秒左右，它就会切换模式，好不好？然后这时候就可以进入卡卡米，我们加贺美专用的一个模式。这样子我们就变身完毕了。我们刚才听完之后，你就发现是完全新规哦。我买这个完全就是为了我们加贺美买的，好不好？当初有多这个，我真的完全吓到。直接把加贺美那套音效直接放在这里面，然后融合在一起啊。然后呢，我有好几个点。它的那个 Hyper Clock Up 的音效是一样的吧，但也蛮合理的，因为毕竟是同一个系统出来，就每个人都使用同一支啊。为什么我们加贺美可以同时拿着跟我们卡罗一起变身？是因为加速虫带另一个时间线的加速虫，然后2个一起飞过来，所以才可以导致2个人同时变 Hyper 形态这样的概念。然后呢，再是来到我们必杀技的部分。
这样子我们必杀就使用完成，好不好？但是不得不说，我觉得这个真是有够长的，老实讲。好了，各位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卡布斗大全套，好不好？我真是完全没有想到我有收齐的一天，好不好？其实我本来一想说这个系列都特别的贵，我说啊算了，结果发现慢慢买，什么通通都买齐了。但是有一说一啊，我觉得这个搭配我们卡卡米玩真的是非常之优秀，好不好？可以玩出一个完全新贵音效，我觉得完全很赞。所以呢，如果假设你真的比较没有钱的话，其实可以考虑买 DX， 如果只单配卡布斗的话。但是你要玩战桥的话，那就一定要买这个了。而且重点是，我现在发现一点，他们的盒子是有设计过的，就是你可以这样摆，一人一侧，然后呢两边的头都不会卡到，而且中间可以再放我们的 Hyperzecta， 而且刚好还对应到他们的那一侧啊。好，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 Kamen Rider 卡布斗圆梦系列，好吗？如果喜欢，请不要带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